你发现这样的鱼情，千万别错过，简直就是天然的鱼窝。兄弟们，看看我发现了什么？那棵枣树下面呢，黑压压的一片全是鱼。冬季的大晴天呢，鱼会成群的聚集在浅水，因为那里容易被太阳晒透，升温快。但是也有的钓友会说，这样的鱼它不开口，钓不到。那么今天呢，就教大家一个方法，把它们钓上来。这里是大河的一个回湾这边呢是比较浅，往里面呢就比较深，浅的地方呢甚至能看到水底这群鱼就在这个边上走走停停。好了，我们现在下去就在这个看到这个枣树这里面，就在这个边上钓，看能不能把它钓上来。兄弟们，碰到这种鱼情你也不要打窝就直接逗它，看到没有？今天用这个滑漂来逗它，抛到那个树前面那里，慢慢往回拉抛远一点，一点一点的往回牵，动作千万不能大你稍微大一点鱼就跑了，因为这个地方的水很浅，1.3米左右能看到水底，能看到鱼，鱼也能看到你，所以站远一点，用滑漂打过去，打过鱼群，慢慢往回一点一点的牵，一点一点的往回拉。你如果动作大一点，鱼就吓跑了，看到没有？好像漂的动作来了，哇，直接掖上漂跑这个力气猛，快速的把它收回来不然会挂草。看到没有？标准的大本鲫这个可能有半斤继续，还是抛过去以后慢慢的往回快到了，快到位置了，慢慢的快到位置的时候要更慢一点一点的拖一下停个10多秒不吃的话再拖一下，再停个10多秒，拖着就来口了，来了，漂亮，漂相都是很大的这就是人找鱼找鱼钓，不用打窝子，这个稍微小一点不用打窝子也能钓。我们哎呀，这个手竿刚才抛过去放在边上也来一条不打窝子，直接抛到鱼群边上就可以了。看一下这个头，嘿嘿，漂亮漂亮。兄弟们看一下鱼货，是不是标准的大本鲫？这个不就是钓上来了吗？有的钓友说钓不上来，方法用对还是能钓上来的。